我不知道你啊，我觉得我那个时候有一点这种状态，我就觉得我有点人格分裂，你知道这都对，我真的觉得好像不应该是这样子的，但是为什么我就变成是好像礼拜一到礼拜五和礼拜六礼拜天是完全不同的状态。挑战您的价值观，返璞归真过生活，欢迎收看十万个为什么，我是你的好朋友路德。在节目一开始提醒大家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千万不要错过每周五的精彩节目哦。就是我们在职场上其实面临着很多的压力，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如何和教会能够之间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支持，然后或者是大家一个彼此合一，然后一同见证神这样的过程。我觉得其实在职场上一个 unique 的困难就是现在比如说到了2022年这样的职场，它其实的竞争的强度是非常非常大，然后他甚至是说，然后也是非常有那个very specific， 是有时候是很难讲明白的。所以我其实有，就是真的有遇到过说，很多时候跟职场的、跟那个教会的弟兄姐妹和牧者讲，就是很难让大家明白里面发生了什么。我觉得在这个 moment， 从我的角度这样，有时候会觉得孤独，就是孤独非常的真实。所以我其实非常希望就是。教会的牧者，那我们能够更多的花时间来倾听我们发生了什么，然后来交流，然后为我们祷告，然后我们也把我们职场上的所得和丰盛的祝福能够分享给教会。好，我觉得你谈到了一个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或者很重要的一个话题啊。我们以前都会觉得职场是职场，教会是教会，一个基督徒他前面五天都是在职场，然后星期六星期天就在教会。我觉得有很多人他们就过着这样一个分离的生活，就好像前五天他是他是这样子的一个人，他就是每天工作然后挣钱然后怎么怎么样，然后做很多很多的事情，然后很多的成就也好 whatever， 然后到礼拜六礼拜天呢，他就是无私的奉献，把他的时间啊奉献给教会，关心这个那个然后怎么样。然后我不知道你啊，我觉得我那个时候有一点这种状态，我就觉得我有点人格分裂对，我真的觉得好像不应该是这样子的，但是为什么我就变成是好像礼拜一到礼拜五和礼拜六礼拜天是完全不同的状态。但实际上我现在我觉得属灵上面可能有一些成长吧。我觉得其实这是不能分，就是其实职场和教会是同一件事情，就是说在神眼中是平等的，你都是在荣耀神，你都是在服侍神，不管你是在哪里，不管你是做什么，其实都是在就是在完成神的旨意，就是在 you know， 就是我们与神同行与神同工嘛。对，但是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同感啊。我们真的就会觉得说哦，职场上它就是职场，好像就有职场的规则，然后教会就是有教会的一个你包括你说话好像都不一样，你在职场上跟人家讲话跟你在教会讲话用的 language 不一样，对，你用的语言都不一样，然后你的整个状态心态什么都，我觉得这个是很有问题的。那现在我感觉哈，这个2020年以后，这个疫情以后，我发现神在做一件新事，就是说他真的要打破这个教会的围墙，就是说真的教会不是一个 building， 教会是一群人，不管你人在什么地方，你人在哪里，其实天国就在哪里，神的国神的同在就在哪里。所以他要把教会带到职场，对，所以就像你刚才讲的，不光是职场人士要来教会分享，我觉得教会也应该经常去一些公司啊学校啊或者哪里，就是有这样子，如果有这个条件的话，真的应该就是不要有这样子隔阂，应该更多的就是大家互相 support， 互相带导也好，或者是就是成为一体，是神的身体在不同的地方去做不同的事情。我是这么想的，对对对吧？我觉得对，我觉得特别同意，而且特别是你开始讲那个分离的生活，对，对，我的状态就是我觉得神后来有训练我，就是我们叫他，我们接受主耶稣我们生命的主，因为生命就是一周的七天，你都是我们的主，对，他不光在周日要有那个好像做事情服侍神状态，而是在每一天里，我们都
就是 be mindful of 主耶稣基督他的教导、嗯、因为圣经讲他说你如果爱我你们就会照我所做的去行、嗯、神让我做就是尽心尽意尽力爱主我的神、嗯、且爱人如己，然后你们summary 他说总结一切律法就是你们希望别人怎么对你怎么对别人，所以这是我们一个生命的状态，是一个 lifestyle。 对，我觉得而且我们这样做的时候最主要是你这样做的时候你真的能感受到神的回应，所以你就会越来越来有这个好的 feedback loop、嗯、你就进入到那个状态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特别重要的。然后我也特别同意你讲的就是那个围墙的概念、嗯、然后感谢神就是我们在 Facebook 其实是有一个华人团体，或者有几个，我们是其中一个华人团体，我们大家在一块就是单纯的相信圣经里马太福音说的那样，地上两三个人因我的名聚集我就在你们中间、嗯、我们也没有 title， 我们不是牧师，我们就是弟兄姐妹、嗯、但是就是因为这个神的应许我们聚集，然后每次都经历到神大大的同在、嗯，然后我就是彼此祷告、嗯、两三个人同心合意祷告，天上父必垂听、嗯、然后我真的是觉得这是一个季节，然后就像你讲的神的国要进入到每个人的生命中、嗯、然后随着我们被带到我们所去的每个地方、嗯、然后我们的圣徒也要就是我们基督教就完全意识到我们所有的我们的呼召和我们的一个权柄我们的位分、嗯、在那里就是也不是说你要做什么，就是自然的流淌出神的荣耀。对对，哇，感觉我们今天在讲道啊其实我们就是很想分享我们自己真实的生活，对，作为一个基督徒，职场基督徒，我们的一些感想，我们的一些经验。好，那现在最后我们想请路易莎呢，她带着这个 Facebook 的恩膏来为我们做一个祝福祷告。好，好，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谢谢你让这位弟兄或姐妹或者是朋友能花这个时间来看我们的 video。 你说寻找就寻见，叩门就给你开门，祈求就给你，他愿意花这个时间来看这个 video， 就是他这样的愿意认识你。神，我向你求你做他脚前灯路上的光，在他的生活中和工作中或者关系中大大的引领他带领他。我也奉主耶稣名祝福他们会经历我们今天所分享的这样的一个神迹，让他知道你是如此的真实。我也奉主耶稣名祝福我们的教会兴起和职场之间会有非常非常好的一个互动，大家有彼此非常好的关系，一个正常的一个非常非常好的 structure 和这个 feedback flow 都愿意的丰盛充充足足的降临到你教会的肢体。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啊，如果大家有想要了解更多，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任何的一些 feedback 都欢迎在我们的视频下方留言，也请给我们点赞，把这个信息传给你觉得有需要的人呀。愿神祝福大家，下次再见，拜拜。